于借船向东游，绰约仙子应风流，我欲踏云千万里。少宗主，莫叔叔，莫叔叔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少宗主，天外天等待少宗主回宗，已经整整12年了。如今的域外16派，四分五裂，唯有天外天。 从未有一人离开，我们都等待着少宗主回宗，重掌大局。寒色静悄悄，转身江湖路迢迢。天外雪飘飘，冷月的滚烫云知道。人间风萧萧，尘世应不觉思渺渺。 平心而动，开怀言表。跋涉千万里，惊涛踏歌，斩浪潮，悠扬的年少。刀剑唇齿相依，肝胆相照，真情比天大，梦何惧渺小。任凭恩怨多纷扰，踏歌唱响，我明白了。 往左吧。恭送天外天宗主叶安氏回宗。枪仙就不要再逼我了，无心知道了。其实，老和尚都已经死了，回不回那座寒水寺，已经不重要。 不过老和尚说的对，我的家是那方外之境，天外之天。你可以回寒水寺，但不是现在。师兄，我走了。师弟，不管你是不是天外天的宗主，寒水寺永远都是你的家。 教你的拳，要记得打。那套拳看似普通，千百万遍打下来，水滴石穿，聚沙成塔。至于我教你的，我希望你永远都用不到它。我早就忘了。 无心，你若不想走，我给你想办法。我知道你有办法，但人生在世，说是无情，又有谁能真的无情呢？此情不可避免，我去了却一些旧缘。 了之后呢？在之后，重回江湖，与你们结伴而行。山下那口棺材怎么办？就地埋了吧。 我欲乘风向北行，雪落轩辕大入西。我欲借船向东游，绰约仙子应风流。我欲踏云千万里，庙堂龙吟奈我何？昆仑之巅暮日光，沧海绝境。 见青山，长风万里雁归来，不见天涯。